文老爹赶电玩。大家好，哎，各位观众，你们的留言老爹都有看哦，很多人跟老爹说你的豪杰电度一直不高，到底是要怎么强啊？然后你又一下用独角仙，一下用豪杰，到底是要怎样？那么老爹已经在直播讲过了，目前的炭治郎他也遇到老爹地狱了。诶，炭治郎诶，好，这边总而言之，现在的炭治郎是打不掉老爹的豪杰的，现在能够打掉老爹的就只有大王了。老爹看了很多场之后，老爹跟这个大王哦是不会打到时间到的、哦、因此我决定来提升我的豪杰，让炭治郎永远打不掉我。神秘商店，我买英雄核能，我再买我刷新，没问题。超商礼仪包区，这啥？我买，我再买，我买买买。好，各位观众，老爹的豪杰来，血量现在是648万，我身心，我再身心，678万了，直接疯狂强化。686万，688万，我身心，我再身心，712万，还有。老爹这一张征服卡叫做格斗征服哦，格挡征服，这张洗的算漂亮啊，还能用啊。好嘞，那么这个两个攻击力，一个无视防御哦，不太适合哦。我们要尽量洗出生命力啊。我重置，再给我一个歌堂，让我的豪杰变得越来越强。靠腰怎么是攻击力？怎么又是攻击力？我再重置，生命或者是歌堂啦。靠腰。我又重置，不要闹啊！怎么又是防御力啦？没得重置嘞，怎么办？先把格挡率点满吧。格挡率没有满，怎么那么衰啊？超商没有锁头嘞。好，这边好像还有，好，还有最后一次机会啊。
一次机会啊，不要整我啊！再给我一些生命或者是格挡好不好啊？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三条生命力啊！怎么一直捡我的格挡率啦？不要一直捡我的格挡率啦！哦，各位观众就是这样子啦，超完美的豪杰神装，747万。那么现在，老爹已经完全不一样了，要我认真起来是吧 ？All right。那就让你们见识见识，老爹到底有多狂妄！来，挑战我们第一名的 Big King 大王，我就不相信你打得掉我的豪杰！奥莱！老爹小狗1400万，我们再来，这都是一炮，2900万。红文鼎450，我们再来。哎，他快灭团嘞，他快灭团嘞，没问题，老爹红文鼎依旧健在。我靠你的东丁东，我的豪杰差点 GG 哎，真的假的？靠腰！哎，他的伤害怎么那么高啊？没问题，我们再来！天哪，我的豪杰自爆啦！我的豪杰竟然自爆嘞！天哪！请稍等，老殿下。好，各位观众，老殿已经调整出一个完美的阵容，可以克制我们的 Big King 大王了。我跟你们说，我这个阵容可以把我的豪杰5回合，生命力都很高哦。那么，我们的 Big King 就永远无法打掉我的豪杰了。来，没问题。老爹的金肉丝3490万，没问题。6打4啊，火鸟丢了一下。大王的金肉丝3100万，老爹的豪杰依旧健在。豪杰传来一脚，好，还可以。老爹的小狗狗 is dead 了，杰洛斯2200万。欧文女540啦，没问题啦，有没有看到啊？老爹的这个阵容可以吧？他只剩下小狗狗啦，轻轻松松结束比赛。最后，我们挑战我们的贪吃狼。只要能够击败贪吃狼，这个阵容就可以说是无敌啦。好嘞，老爹大眼睛580万。小狗狗1500，我们再来。我的红文女一定要活下来啊！贪吃狼的小狗才1300啊，
莫吃饭啊！结论是2600万，没问题。火鸟丢了一下，撑住啊，红文女啊！糟糕，红文女，哈哈，他没有修灰婆啊，他打不出大招啊，我们笑他。奥特莱，老六大眼睛340万，红文女又满血了。哎，看起来完全不是对手嘞，怎么办？好像完全不是对手嘞。奥特莱，老六的杰洛斯。1400万，他的杰洛斯已是对啦，有没有看到啊？压倒性的力量啊！压倒性的力量啊！这才是老爹要的。没问题，老爹的红魂女依旧健在。炭治郎啊，你怎么办啊？我就问你，你怎么打赢我啊？啊，你怎么打赢我啊？我真的是变太强了啊 ！Perfect 耶！难道老爹要 Perfect 炭治郎了吗？没问题，结论是200万。哈哈哈哈！老爹真的被独孤求败啦！炭治郎，你在打赢我啊！那么今天这部影片讲到这边，我们下部影片见，大家拜拜。